啊，你这个咳嗽是有点气道刺激啊，你看还不是单纯的有痰的咳嗽。你咳2声，你再咳2声。他也不是说没痰，是，啊，你这个是不是？不是是，对，不是常有痰你这个咳嗽现啊，像是个咽源性的上气道的问题。但是它我每次不嗓子疼，不嗓子疼，我从来就不是说你啊，它这个上气道的问题既涉及到鼻窦的问题，鼻部一些疾病，鼻后滴流的问题，也涉及到一些胃食管反流的问题，还涉及到一些慢性咽喉炎的问题。不是说你都是每次都是急性感染的疼，你把事情想的太简单了。慢性咳嗽的原因非常的多。李医生您太厉害了，他这个职业可能有慢性咽炎，啊老师是吗？说书呢。哦，那也可能你是老跟职业，你我们就是我是老师吗？啊，是的教啥呀？啊，教数学，啊，数学。哇，我今天刚看了一个数学老师，也是这个问题，但这个没办法，这职业病。反正就是说话很多吧，反正在黑板上写的多，然后说的也多。对对，那必须的，那没办法，因为你不说的话，你教的是初中小学高中小学啊，啊，那更得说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你放松就好了，好吧？其实我也不是说吓唬你，就如果说你不是很重呢，你这种主动的体位排痰、多喝水啊，包括我们说一些辅助的一些化痰药物啊，去调整这种症状啊，不是必须得去用抗生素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如果说你在流感季呢，可以选择去主动的去用一些包括疫苗啊这些方法啊，还有一些口服的药物啊，一些辅助的药物是有的，可以去你们当地呼吸科去咨询，基本上应该都是有能买到，也能去开，然后去做一些辅助的治疗，来减少这种感染的频率，都是获益的。啊，最主要一点，你就不要焦虑这个事儿啊，你多少对于这种反复的感染有一点焦虑，所以说你会更积极的去升级治疗，我们叫升级治疗，就从一个直接跳过这种口服也好，或者跳过这种我们说一些促排痰的药物这种过程也好，直接进入到一个静脉输液的，你这就是有点治疗呢，直接就升级的比较快。确实有些时候你是需要输液的，可是你可能很多时候它不需要输液，但是你也去输液了，好吧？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